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2月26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这个杭州六小龙，聊一聊杭州六小龙这个现象。春节以后这个随着这个 DeepSeek 爆火然后牵出了一个杭州六小龙概念，甚至引发了很多地方政府，比如说南京江苏省委的那个官媒对吧，发问为什么 DeepSeek 没有出现在南京。随后这个合肥、深圳都发出了这样的疑问，这叫反省，这叫直指内心深处触发灵魂的追问。合肥、南京深圳差在哪儿了？这还不算那有很多，比如说武汉、济南这些地方连追问的资格都没有。那杭州六小龙它是怎么产生的？杭州六小龙这个现象能不能持续，能不能复制？这个我想也是大家关心的今天这个新加坡的联合早报它刊登一篇文章，叫中国特稿，杭州六小龙火爆出圈，科企发展潮水科企发展潮水到渠成。他这里面采访了专家，采访了杭州的市民很多人，他对这个杭州六小龙以及能不能复制有自己的看法。我们看看他这是怎么报道的。文章这么说的，他说深度求索爆火后，以他为代表的6家杭州科技企业杭州六小龙一同出圈，为杭州科企和这座历史名城带来巨大的热度，也给低迷的中国经济注入一剂强心针。杭州如何从昔日的电商之都蜕变为当下最火的科技新城？这股科技热潮能延续多久？杭州政府培育六小龙的模式能否复制到中国其他城市？这个正好是大家最关心的。说不到100平米的展厅里，专程前来的投资人、供应商、政府官员和潜在的客户摩肩接踵，交谈声、惊叹声、脚步声此起彼伏，淹没了工作人员的讲解。展厅一角的机器狗经历高强度演示，关节处布满细密的划痕，金属表面被磨得发亮，肘部的防护层甚至有些剥落。说自从被列入杭州六小龙后，过去2周，杭州机器人企业云深处科技几乎天天如此热闹。说云深处科技渠道总监陈宇行告诉联合早报说，农历新年前1周，公司接待了70多批访客，年后有一天甚至接待了26批，会议室都不够用了。杭州六小龙指的是杭州近期火出圈的6家前沿科技企业，包括火爆全球的人工智能企业，就是深度求索就是 DeepSeek 推出爆款游戏黑神话悟空的游戏科学，脑机接口公司强脑科技，空间智能企业群合科技，以及机器人企业宇树科技和云深处科技。这个联合早报记者说，上周走访杭州时，六小龙热度正在升温，旗下机器人登上春晚舞台的宇树科技门口，往来访客络绎不绝。DeepSeek 所在的大楼更是成为热门打卡地。说据说浙江省一把手为此专门下令，不许访客再来打扰。六小龙带来的科技热潮还蔓延至杭州多个科创园区。滨江区一处科企孵化园内，几名工程师趁着午休时间抓紧进行户外机器人场景测试。西湖区科技园一家肯德基快餐店内，10多名科企员工围在一台电脑前，激烈地讨论着项目方案。说杭州智能诊疗企业脉流科技创始人向建平也觉察到科技热带来的变化。他接受采访时说年前企业家普遍感到经济低迷，但年后杭州仿佛突然成了宇宙中心，让大家看到很多希望。幸福来得有点突然了。这个文章说从电商之都到科技新城，杭州转型发展并非偶然。随着六小龙崛起，杭州也从昔日的电商之都蜕变为中国当下最炙手可热的科技新城。不有人说了吗？要把杭州打造成东方硅谷。官方数据显示截至去年12月，杭州拥有机器人相关企业200多家。2023年机器人工业产值达150亿元。人工智能方面，杭州在上周发布了中国人工智能城市排行榜，位居第2，连续4年领先深圳，仅次于北京。就是人工智能城市排第1的是北京，杭州排第2。
受访企业和学者一致认为，杭州的转变并非偶然，而是多年酝酿的必然结果，离不开杭州在互联网时代积累的人才和产业链，也与当地政策扶持与营商环境息息相关。这就更加验证了我3年前说的啊，杭州离开了阿里，它就失去了灵魂了。没有了阿里的杭州比不上济南，但是有很多在杭州的那个炒房的中介受不了这刺激啊，天天在下面给我留言怼呀。这回应该能听懂了吧？如果再听不懂，那就是无可救药啊！总指着杭州那个造皮鞋的、卖矿泉水的，对吧？能让杭州这房价维持在3万、5万、10万，这不是做梦吗？这个陈宇行指出啊，程序员是发展新兴科技行业必不可少的一个环节，无论是代码还是算法，都需要码农创造。杭州作为互联网之都，多年来孕育大量程序员，这个都是阿里的功劳啊！新加坡国立大学东亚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尚伟向联合早报分析啊，他说杭州上下游产业链完备，也为初创科企诞生创造了有利条件。他举例子啊，他说阿里云是中国最大的云计算平台，能作为上游企业为 AI 初创公司提供充足的算力，下游各类互联网企业则为 AI 大模型测试和应用提供了多样的场景。不过尚伟认为，科创企业之所以能在杭州发展壮大，更关键在于当地民营经济发达。他说啊，六小龙就好比金字塔的塔尖，是大众能看到的一部分，但塔尖要出头，需要下方巨大的塔身提供支撑，而杭州大量活跃的民营经济便是塔身。被誉为民营经济第一城的杭州，近年来屡登各大榜首。在中国全国工商联发起的万家民企评营商环境中，杭州连续5年排第一。在中国民营企业500强榜单上，杭州上榜企业数量更是连续22年蝉联第一。前不久举行的这个民营企业家座谈会啊，马云、王兴兴、南曾辉、徐冠巨等在内的多名浙江企业家出席。浙江成为本次座谈会曝光率最高的省份，重商的土壤也影响当地政府的做事方式。改革开放之初，鼓励创新、放手发展民营经济的温州模式首先在浙江出现。以电商起家的阿里巴巴在1990年代末刚起步，面对外界诸多不理解时，杭州给出的态度是将信将疑的坚定支持。我记得马云是想把这个阿里巴巴落户在上海的，但是当时对阿里巴巴对淘宝评价不高，说政府采保姆式服务，多方面大力支持初创科企。自从这个阿里巴巴之后20多年，杭州政府对民营企业的支持演变出多种形态，包括在浙江省2016年提出的最多跑一次，改革后快速推进，对企业秉持服务理念，有求必应，无事不扰，对科研创新持有耐心，包容10年不明，静待一鸣。也就是说这杭州的营商环境那还是不错的，首屈一指怎么说呢？你要说营商环境，长三角、珠三角都是不错的。杭州官方的这些做法，记者上周走访杭州时，也从企业口中得到交叉印证。说到为何选择杭州，机器人初创企业什么地童科技创始人告诉联合早报说，你在杭州办个公司就知道这边对企业多么关爱了。他说政府不仅会帮企业对接资源，定期整合各方业务需求发送给企业，当企业遇到困难时，不是我们去找政府，而是他们主动过来，那这个服务意识就非常强了。很多地方政府企业一有问题，对吧，他不去解决，企业稍微好一点，他要过去开点油要收保护费。这种支持被很多创业者形容为政府的保姆式服务。云深科技早期只有30多人，公司所在的西湖区科技局就曾安排区内一些小微科企到上市公司学习，借鉴他们的商业模式和发展经验。当地科技局许多官员都是工科背景，对行业走到哪个阶段，面临什么样的困境相当专业，知道什么时候需要扶一把，什么时候需要给我们更多的时间成长。杭州政府的帮扶还包括投入真金白银。向建平告诉记者说，脉流科技2017年落地杭州时，就曾获得政府资助上千万元。本月杭州政府宣布对创新企业财政支持再加码，今年将投入502亿元用于培育未来产业。官方对民营企业的支持，为民营领域提供的宽松氛围，在无形中也辐射到其他领域。司机于师傅驾驶网约车多年，到杭州半年的一个明显感受是，
吃到的罚单少了。他之前在一华北省份开车时，1年驾照上的12分几乎全被扣完。在杭州车还是一样的开，但基本不怎么违章，罚款也比较少。这个也很有意思啊。开过车的都知道啊，你驾照上扣12分，这个还是跟开车有关系吧？你跟地方有什么关系呢？你闯红灯扣你3分，扣你6分，对吧？你违章停车扣你2分，这个交规全国的一样，对吧？这是交通规则啊，这是交通法呀，这是执法。难道华北的这个省份执法过严，还是说他想说杭州有法不依呢？他说在杭州车还是一样开，但基本不怎么违章，罚款也比较少。杭州啊，对民营经济的包容，营商环境宽松，不代表对违法犯罪啊包庇啊，对吧？不代表对这种违反交通规则的网开一面呢。所以这个有点高级黑啊。这文章接着说啊，说科技热能否持续及复制，有待时间检验。这个说到重点了啊，核心科技热。我记得昨天啊，那个大摩流传出来的报告说啊，科技热解救不了通缩。联合早报说啊，杭州6小龙爆火，为去年以来低迷的中国经济注入一剂强心针。不过，受访分析师和学者认为，这波科技热能持续多久，可否复制到其他城市，仍有待时间检验。6小龙出圈后，资本市场与 DeepSeek 机器人有关的概念股经历几轮大涨，与6小龙有联系的上市公司更是一时间风头无两。例如，储能公司卧龙电驱仅仅宣布与云深处科技达成战略合作框架协议，股价就在1个月内上涨超过40%。身处热度正中心，也让云深处科技的陈宇行体会到流量的烦恼。他说啊，虽然现在机器人出圈了，但大众对它不了解，也不知道它的价格和作用，可能会提出大量伪需求，因此公司也需筛选出真实客户。陈宇行坦言，现在是叫好，但要做到叫好又叫座，把流量变成订单，还是有难度。说6小龙之一的群和科技趁着热度，上周在香港交易所正式递交首次公开售股，就是 IPO 申请了。此前，群和科技2021年曾向美国纳斯达克递交上市申请，但在2年后终止了上市程序。香颂资本执行董事沈萌接受联合早报采访时分析说，群和科技在美国上市未成功，说明美股可能不太认可公司业绩，加上 A 股缺少窗口，因此目前只能尝试冲击港股 IPO。沈萌研判说，群和科技 IPO 能否取得高估值，锁定高募资，将测试出6小龙概念在资本市场有多大的吸引力。若无法取得高估值，估计说六小龙概念会逐渐凉下来。然后啊，这个学者说啊，为提振民众信心，科技热有官方引导成分。这个也就是说，现在这个科技热啊是人为引导的，那就意思言下之意就是刻意营造的这么一个假象。他说，另一方面，当经济现实状况不好时，也存在官方和媒体主动或被动炒概念、转移注意力的情况。沈萌说啊，之前全国上下都在炒合肥政府是全国最牛 VC， 也就是创投机构啊。他说，现在突然间杭州就成了中国科技投资高地，不能不说背后啊有一只无形的手啊在操纵。新加坡国立大学东亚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尚伟也认为，当前的科技热不乏官方引导的成分，目的是为了提振民众对中国经济的信心。说白了就还是打鸡血啊，营造出一种科技这种突破啊，科技繁荣这么一个现象，科技热潮啊。不过尚伟指出，6小龙的确取得一定的科技进步成果，如 DeepSeek 就将中国和美国大模型的差距大大缩短。但随着 ChatGPT 和马斯克公司都推出最新大模型，大模型领域的竞争会更加激烈，胜负也远未见分晓。在杭州从事大模型相关工作的诚信科技员工则说啊，目前使得杭州希望借助大模型实现创新，但在执行的过程中往往流于形式主义，变成拿着锤子找钉子。至于目前突破是否意味着中国科技已发生质变，尚伟认为现在判断还为时过早，可能要过2-3年，中国科技进步真的出现爆发式增长，那时我们才能回过头来说啊，中国科技发生了质的飞跃。杭州6小龙出圈后，中国广东
江苏、山东、安徽等地开始反思，掀起一场六小龙为什么没有出现在自己的城市的讨论。在尚伟看来，杭州模式能否复制到其他地区，同样有待观察。他指出要推动政府改变做事方式是一件很难的事，并非领导人下命令就能改变，可能也需要一个逐渐改变的过程。另外，尚伟说许多地方政府也意识到创新是无法被计划出来的，不是说发几份文件建几个高新区就能孕育出创新企业。他说创新是不知道它在哪里出现，也是无法预测的，所以能做的就是少去干扰它，让它向各个方向去摸索。可能大多数都会失败，但活下来的是真正牛的企业。再说说杭州这个杭州提供购房生活补贴，吸引人才落户。大学生毕业到杭州，不论是否找到工作，都可以先到清河驿站免费住上7天。清河驿站是杭州官方为底杭青年人才提供的免费住所，从2023年推出以来，目前已接待超过15万人，这只是杭州政府吸引人才诸多举措之一。通过杭州高层次人才认定的人群，不仅可以落户杭州，还能获得数万到数十万不等的购房、租房、生活补贴。在大型科技公司工作的一名李姓员工告诉联合早报，他在大学毕业后到杭州发展，一次性获得10万元人才补贴，每个月还有2500元租房补贴。如果不买房，租房补贴可领5年，买房则可再领一笔购房补贴。这个杭州在为引进人才也是操碎了心，而且有实际动作。我的印象里面，这个国际大都市郑州2022年不是提出了一个100万人才计划吗？不知道现在搞到哪一步了，就是郑州要留下100万人才，很多地方都有这样的计划，实际上最后都是流于形式，流于口号，就是喊一喊就算了。杭州把这个落到实处这个也是值得称赞的。就是你大学毕业，你去杭州找工作，你可以免费在那住7天，那个驿站。在官方的人才政策刺激下，杭州近年人口虹吸效应显著。浙江省统计局数据显示截至2023年，杭州已连续9年实现常住人口同比2位数增长。在智联招聘与泽平宏观联合发布的中国城市人口吸引力榜单上，这个泽平宏观就是那个任泽平老师被禁言的被这个微博还有短视频平台都禁言了。任泽平他们一起搞的这个中国城市人口吸引力榜单，杭州2023年位列第5，仅次于北京、上海、深圳、广州。陈姓90后工程师同样在大学毕业后到杭州，获得当地的人才补贴。他告诉联合早报，杭州吸引他的点在于既能触碰前沿科技，享受快节奏的生活，也能偶尔慢下来，欣赏优美的风景。文章说杭州城市节奏独特，适合潜心科研。对于企业而言，杭州独特的快慢节奏，则是为创新者提供了一个适合潜心科研的城市环境。以6小龙之一的游戏科学为例，说公司虽然注册在深圳，但最终却是在杭州开发。黑神话悟空游戏科学创始人冯骥曾对此做出解释，说杭州节奏没有深圳那么快，房价也不太高，大家能够耐得住性子。最后又说说重点，这个作为黑神话悟空的这个开发者他给出来是对吧？杭州房价没有深圳高，节奏没有深圳快，所以耐得住性子。这就是联合早报对这个 DeepSeek 杭州6小龙这个现象它的一个分析，就是我们从外媒如何看待 DeepSeek， 如何看待杭州6小龙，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客观，对吧？他认为这个科技热还要再看2年，到底是质变还是一阵风，现在很难下结论。至于这个杭州6小龙能不能被其他地方复制，这个也很难说。但是他这个文章也直言不讳的说出，科技热还是有政府操控的影子。杭州从电商之都突然对吧，一个春节就摇身一变变成科技新城，这个媒体的功劳来居功至伟，这一切都离不开媒体的鼓吹。但是不管怎么说发展科技这个没有问题，杭州为民营经济对吧提供宽松的环境，这也没有问题。对企业进行保姆式服务，
这个更没有问题。但是啊，不要被利用来炒房子啊，因为这个是互相矛盾的。这码农已经说了，愿意到杭州是因为杭州的房价比深圳低。如果政府引导这个六小龙，对吧？媒体宣传六小龙是为了炒高房价，土地能卖出去。大家都知道啊，这个深圳是炒房之都，杭州实际上也是在全国炒房最厉害的，一个就是深圳，一个就是杭州。杭州应该汲取深圳的，对吧？前车之鉴。你房价炒得越高，但很多人根本待不下去。科创企业它跟腾讯、跟阿里、跟华为不一样，这种大厂它的现金流稳定，它已经开始盈利，它有大量的现金，所以它能慢慢的把人稳在这儿，它能提供这个相对比较高的工资。但是科创企业，什么叫科创？科技创新，对吧？这些创业企业，它最大的问题就是没钱，他不知道在哪儿找来的这风投，或者自己攒了一点钱投进去。我们不要光看到 DeepSeek， 不要光看到什么云深处、什么语数科技，他们是金字塔的塔尖，我们要看到这个塔尖下面 99.9% 的，对吧？大量的企业，他们的一个现状就是这种科创企业啊，他们有的只是一个想法，他们攒了一笔钱或者找了一笔钱，几个人找个办公室就开始干上了。这种企业大把大把的存在，就是创业。对他们来说，缺钱、缺人才，因为他花不起高价钱请人，他请来的人恐怕月薪就是1万块。如果杭州的物价高，实际上对这些企业他根本待不下去。所以你房价越高，越抑制这种科创企业。再加上咱们的二级市场，对吧？现在它消化不良，二级市场从2023年开始，基本上就是 IPO 已经暂停。我在以前节目说了，对吧？你这个二级市场没有办法推出，一级市场必然会受损，也没人敢投啊。投了之后我从哪儿出来呢？我卖给谁啊？那一级市场融资就更难，一级市场融资更难，那他就，对吧？对成本的要求更苛刻。所以我的意思啊，杭州如果靠六小龙，对吧？这种宣传来开始炒房子，开始宣传着房价要涨，实际上是损害科技创新。看这个地方政府怎么平衡吧。一方面想卖地赚钱，对吧？卖地他就必须得制造热点，你地价想卖的贵，那你势必房价就得高，对吧？你房价越高，对吧？你对这个新兴的这些科创企业实际上就是一个打压。第二个啊，就是说地方政府也不要盲目的去复制、去引进所谓的这些科创企业，对吧？地方政府还是做好自己的工作，也就是做好服务，重点着力啊，改善地方的营商环境。这个要向杭州政府学习。你改善了这个营商环境，相当于筑巢引凤啊。你有了这个梧桐树，你不愁没有金凤凰，对吧？不要人为的去甄选，说我要这样的企业，我要那样的企业，我去搞这样的高新园区，搞那样的开发区。实际上只要有这种规划，最终都是一地鸡毛啊，都是浪费。做好服务，你这地方物价便宜，这个房价便宜，服务好，自然会有企业过来。现在的创业跟过去不一样了，因为现在网络非常发达，过去的创业那非得人、钱、场地、园区，对吧？要合一，跟地理位置密切相关。但现在呢，因为网络很发达，现在可以远程办公，可以在家里办公，所以地方政府要想抓住这个风啊，要想在科技这一块有所这个就是高质量发展，核心和根本就是做好服务，把服务做到极致，对吧？让那些创业的人，那从零到一的，对吧？那些兜里揣着几十万，把房子押出去，几个人有个想法，对吧？就是创业的人，把这些人吸引到你那地方去。怎么吸引呢？就你的服务好，对吧？便宜，营商环境好，他自然就去。政府啊，不要拿纳税人的钱啊去扶持这个扶持那个，这些工作都用风投去做，收益也是风投的，对吧？政府只提供基本服务，一视同仁，都一样。所以现在啊，就是警惕啊，这一窝蜂，对吧？各地都一哄而上，各地开始，对吧？得部署什么 DeepSeek， 开始这个什么 AI 大模型，在这块创业，实际上这都是一种严重的资源浪费，最后啊，必然是一地鸡毛啊，也没有必要过于突出啊，刻意宣传什么六小龙，对吧？这一块媒体啊，还有相关部门，实际上是做过火了。炒过了，这个大家还记得吧？这个大疆，深圳的大疆出来的时候，谁炒作它呢？对吧？深圳出了个大疆很出名啊。你现在在俄乌战场上，天上飞的有多少是大疆的？也没听见这么吹嘛，很低调。所以说啊，越是高调啊，越说明背后，对吧？有难言之隐，叫皮裤套棉裤啊，必有缘故啊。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